看看新闻网。另外呢，北京时间今天凌晨的3点钟，马来西亚航空公司在他们的官方网站上发表了第6份声明。声明称，距离客机失去联络已经超过了24小时，而客机下落依然不明。这份声明说，来自马来西亚、新加坡、越南等国的搜救人员展开了联合搜救，但依旧没有发现任何飞机残骸。马航会在第一时间发布相关最新消息。同时，鉴于很多乘客来自中国，马航已派遣工作组前往北京，向乘客家属提供帮助。此外，马航建议乘客直系亲属前往吉隆坡国际机场，这样一旦确定失联客机的位置，马航将安排他们前往现场。声明同时表示，马航当前的首要优先事项就是向失联客机上乘客和机组人员的亲属提供一切帮助。当地时间8号，一些乘客家属已经聚集到吉隆坡国际机场等候亲人的消息。机场设立了专门接待处。No news, no nothing. So still waiting after how many more than 12 hours. Still no news, so a bit worried.